客人还喜欢吗？我们每天都来好了。好，这边呢，我们去做我们部落的一个传统的一个芳疗。好哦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达鲁马克，这是我们的大列柳，好香哦！对，很香。我们今天采用的是那个樟树，那基本上以前这边是樟树林，所以满满的樟树的芬多精。那我们可能就走到这里，哇，走到这里之后，我们可能就各自找一张床。然后可以先坐着。我们今天准备的茶水是月桃纯露。哦，刚刚闻到很香的那个月桃是我们比较它整株都是可以食用。那因为它是姜科嘛，姜科它是针对那个消化系统，温热消化系统。我们每一张床的底下都有那个我们的药用植物有4种。那就是木皮屁股有点温温的，对，它底下有烧那个樟树对，然后就是利用它的热度，让那个药草的芬多精啊去做释放，然后你就是躺在上面的时候，就可以针对肌肉酸痛啊、筋骨酸痛跟一些身心比较紧张啊、紧绷的，它可以慢慢。我们可能要躺一整晚哦。也可以啊，起不来了。它会让你慢慢的就是慢下来，就是自然的慢下来，就是静静的躺着冥想，打开你的五感，感受一下我们的生理。其实你静静躺的时候，你会听到山水的声音，然后它有很多不同的虫鸣跟小鸟的声音，还蛮多的，对。感觉会睡着哎。哦，很舒服呢。因为主要它底下还温温热热的。对啊。真的是一个蛮特别的体验，客人还喜欢吗？我们每天都来好了。好，谢谢你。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，谢谢你们的体验，下次见。我们每天都会来，我要来这边应征好了。